换季咳嗽老不好，简单一招补肺益气。最近降温，很多朋友一吹冷风就咳个不停，尤其是晨起和晚上睡觉的时候最严重。如果你咳嗽的同时，喉咙里总感觉有吐不完的痰，而且吐出来的都是白痰，胸口也经常感觉闷闷的，那可能是肺气虚了，要补肺。去年我门诊的患者按照我的办法补肺调理后，今年给我带来了好消息。今天也给大家分享这个补肺懒办法，不用煮水熬药，它就是补肺丸，是直接以补肺命名的中成药，由经典名方补肺汤化材而成，方中熟地黄、黄芪、党参等多种药材配伍，能补肺益气、止咳平喘，就适合长期咳嗽、肺气虚的人来用。你记住了吗？